台南一名黄小姐投诉，上个月15号，她把爱车停在自家门口，结果遭到物流车没有关好的车门猛力的撞击。事后进行调解赔偿，但黄小姐抨击物流公司态度消极，疑似不闻不问。如今也气得决定把肇事的瞬间画面抛上网，要大家来评评理。蓝色休旅车好端端停在路边，没想到下一秒物流车经过，发生车祸。物流车后厢车门没有关好，硬生生撞击休旅车后尾门，也造成车损。受害车主赶紧出门查看，同时报警处理。只是本以为保险会解决，但后续物流公司却疑似不闻不问。我们现在其实也是不知道怎么办了，但是就是请律师先寄出律师信。事发在上个月15号，台南安平区士平四街，当时黄小姐将爱车停在家门口，结果车子竟遭到物流车未关妥的货车门撞击。事后进行调解，黄小姐指控物流公司说，物流车只有保强制险，休旅车车损必须由公司的保险理赔部处理。倘若要赔偿，不仅需要警方鉴定资料，修缮费用还得经过协调才肯理赔。真的蛮傻眼，他就是省这个保险的费用。我请他们的理专直接跟我联系，他们就一直都没有人出面。秀出跟肇事物流室主管的对话记录，黄小姐抨击对方根本不读不回，消极态度也令人愤怒。对此，截至截稿前，物流公司记者也联络不上。单纯车祸事故却让受害车主气愤难耐，就盼双方坐下来好好沟通协调，尽快让争议平息落幕。记者台南综合报道。